火车唱完九州，刚刚呢，嘉小飞说要让我们入住宫崎太平洋海边最美的海景饭店，到底是哪一间呢？来，我要来介绍这间，真的很厉害。好，这一间呢，其实它从宫崎车站呢，你如果是自驾的话啦，大概开车20分钟左右就会到。然后呢，你或者是搭计程车也是 OK 的。那它的地方呢，你不要觉得它比较远一点，是因为它就是因为远，所以它可以在海景第一排。你可以看到它的位置，地理位置，这栋就是饭店。你们看到前面全部都搭的哦，哇！你看它这个看出去，对，腹地很大，会大到怎样呢？它有自己的高尔夫球场呢，哦，还可以打高尔夫，对，还有高尔夫球场，然后还有户外室内的游泳池、健身房、儿童戏水池、网球场，哇，真的是度假村，对，真的是大型度假村哦。然后呢，这个饭店呢，总共有700间的房间，日式房型你想要的榻榻米有，你想要西式的房型，你想要一般的房型也是都有，是，对，所以就是任君选择。然后呢，我自己是个人比较喜欢住这种西式的房型啊，因为有古柏后，爬那个榻榻米醒过来，对。然后它的床呢，非常的就是软硬适中，你就是躺下去你就不小心就睡着。然后呢，早上呢，我建议大家千万不要把窗帘拉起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早上可以看着日出，然后傍晚你可以看着日落，太阳把你叫醒，对，多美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是躺在每一个房间，重点是它700个房间，每一个房间都有海景，哎，是不是真的很厉害？然后呢，它的早餐也很厉害，它的早餐非常的丰盛，你想要吃的那种九州在地的食材，明太子吃到饱。我跟你讲，我超喜欢去九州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他们通常饭店啊，大部分的饭店啊，不是每一间都会有明太子。让你吃到饱，你就是光那个明太子，你就可以吃3碗白饭，很可怕。对对对，所以呢，我就建议大家，如果你都已经来到宫崎了，拜托你就是预算给他直接花下去。预算会很高吗？会很贵吗？我讲的好像很贵，对不对？但是其实我觉得真的还好。一个晚上多少钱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介绍一下房价。这一间饭店面对太平洋，一个晚上，有没有很便宜？3900是 OK 啊，其实很 OK 啊，真的很 OK 啊。它这间真的算是 CP 值很高。哎呦，所以这宫崎呢，高 CP 值的饭店就推荐给大家了。那接下来呢，要搭哪一列特色的观光火车呢？电视墙持续来看到，我们来到了南九州喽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跟着 Kibo 上的脚步，要带我们呢从鹿儿岛中央直接来到了指数。到底搭的是什么观光火车呢？要搭的是指数之域首箱啊！哇，这一列火车就有名了。这个其实这一台车哈，你可以看一下哈，这个黑白的哈。那这个玉手箱呢，基本上它是真的非常有名，那除了有名是因为只有两节车厢，两节，像刚刚的一样，跟刚刚那个很像哦。那这个 pass 也可以去预约哦，这样 pass 可以，可以预约哈，但是因为它的那个航，它的那个车次哈，一天只有3班，只有3班，对，那9:56一班，好，然后再就11:56，再就是1:56，哦，那这3班呢，大概它的左右，它的行程大概是1个小时左右，是，那因为我也跟各位说明一下哈，其实像这一节车厢哦，其实如果是9:56那班，对，你到车站不要太晚到哦。怎么说？他进站的时候啊，开门的时候他会有一个类似像干冰的那个烟跑出来，开门的时候仪式，因为他是葡萄太郎哦，他就是刚好以前的一个传说中的故事嘛。对，那当然他到就是救了乌龟，乌龟带他到海龙宫之后，他就给他一个箱子，就玉手箱，就一打开就会冒烟，然后马上变有没有黑白哦，头发变黑白，所以他这个车子啊，就一边是白，一边是黑。那白色这边哦是靠海。靠海的是白色，那黑色那边是靠山哦，这样分对，所以你要预约啊。像这个车子哦，它一节车厢只有26个位置，是位置好少。那我建议就是先直接用网站上去预约，对，而且能够划位是尽量划在 A， A 是靠海的哦。好，那因为你提早到车站之后啊，除了拍这个车厢以外，好，那它有因为它进站啊，它一开门，它不是喷那个干冰那桶烟嘛，那重点来了，你提早如果有提早到，门一开啊，你先进去哦，因为里面有几个必抢的一些抢手的东西，抢什么？它的那个乳酪，第一个抢乳酪，乳酪因为第一个被抢光的几率最高 ，OK， 然后对，那第二个就是便当。
便当也要抢、嗯。这个玉手香便当，它日币1600。哦、但它因为它是限量，是，所以不管你饿不饿、嗯，先去找那个推车再说，先买再说，哦、先买再说。然后他开车大概15分钟左右之后啊、嗯，你就有在 A 的那个方向，就是靠海的方向，可以看到什么？锦江湾它是一个海嘛，哈，它可以看到樱岛火山，哦，火山就出现了，樱岛火山就出现了，哦，对，大景就来了。对，然后如果你运气好，还看到它喷发，好、哦，喷发，因为它的喷发几率很高哦。对对 对, 對，人家说，哎、欸，那个怎么可能没事？就喷发，它就随时随地都有机会在喷发，真的。所以你就把握那个机会，开车大概15分钟左右、嗯，你就往海边那个方向看。哇，这个火车有种开往海底龙宫的感觉耶！只是我们都已经来到鹿儿岛啦，这周边。我问一下 Cindy， 这边可以怎么玩嘞？这里呢有必买、必泡、哦，还有呢必拍三大三大必给大家来。首先呢，这个必逛是什么呢？就是来到了中央车站。那中央车站呢，基本上就是九州的新干线它的底站，就是来到中央车站。如果你跟我一样呢，是很爱逛街的人，嗯、来到这里要小心喽、哎，因为当你 BB 卡出去的那一刻，哦、立马 Sugu 就是一个 shopping mall 买起来了。对，就是这个呢 ，Amu Plaza。那这个里头呢，它是一个7层楼的一个 shopping mall，、嗯、所以呢有什么应有尽有啊，日本品牌必买的什么无印良品啊，什么 Uniqlo 啊，还有呢 ABC model 啊，就是大家去到那边一定买的，这边都有。好，除了这个之外呢，再来就是一个必泡，就是来到了指宿车站、哦。大家都知道指宿最有名就是它的温泉啊、沙浴啊、嗯，但是不用跑老远，你也是一出车站立马 Sugu 就会有一个这个呢免费的足汤。那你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像小凉亭的感觉，然后呢就是个木质调，你就可以坐在那边。大家知道呢，来到日本最辛苦的就是你的双脚啊，因为日本就是要走很多的路，所以呢你就可以来到这边好好的解放一下你的双脚，然后呢泡一个足汤，然后它的足汤前面还有个很漂亮的雕像，欣赏一下那个艺术品，然后跟朋友们聊聊天，然后休息一下，非常的舒服，而且这个是不溜免费的，所以呢一定要来泡一下。好，再来呢就是必拍，必拍呢就是在这个西大山站，这里最有名的，除了它有很多的立牌可以拍之外呢，它现在这边最有名的一个叫做黄色油桶。以前台湾不是有那个弯腰油桶，一定要那个拍，对不对？来到这边，你要赶快去找那个黄色油桶。然后它附近呢，你可以买一张明信片，然后呢写给未来的自己，或者是呢寄给你呢心爱的人。然后呢写上明信片，贴上那个邮票之后，你可以投进那个黄色油桶。那这个黄色油桶呢，其实也就是一种代表传递着幸福的意思，一定要找到。他来必拍照，哎呦，所以来到了指数呢，那必做的三件事都告诉大家了。必案，虽然刚刚有逛街，然后你有派的泡了竹汤，可是指数最有名的就是鲨鱼啊。那就要问一下小旺哥，哎、欸，你今天算是订房组的，来到这里一定要鲨鱼泡一下，推荐哪一间呢？介绍一家哦，在卡卡库西嘛，就鹿儿岛里面是最有名最有名白泉饭店之一。哎呦，白泉的、哦、白水馆，白水馆，对，这家饭店很特别，说第一个。它有温泉，有海景、哦，有古迹，是，还有博物馆，哦，这么多，对，而且它是唯一在指数，对，有室内鲨鱼的，哦、的饭店，埋在沙里不用晒太阳，对，而且它的饭店里面的一些小细节、嗯，像那个古迹啊、嗯、博物馆啊、嗯，好，那个尤其在那个萨摩博物馆，你进去饭，你说你发觉，哦，真的，当时的那个那时候日本在转变，从明治维新那时候转变、嗯，这个地方都被保留下来。除了住在这家饭店，你会发觉、嗯、哦，至少知识都来了。啊，几万哇，这钱呢？来来来，快起来哦！预防针的感觉，哦，8000多块，一博二十。哎呦嘿，所以如果来到了指数啊，这里呢必住的饭店，直接推荐给大家，就在这里呢最具指标性的啦。好，只是呢今天我们是用铁路来制霸九州，那接下来小旺哥就换你推荐的，接下来要带我们去搭哪一条厉害的火车嘞？带你去就搭乘5星级的海线列车哦，五金的哦，五金的黄金5星级到底是哪一条？休息一下。